在气温零下的冬天，传统钓再也不能吊打台钓了。因为啥？因为在河边已经看不到台钓了，还怎么钓它？在冬季藏鱼的障碍区，台钓下不去竿，最多钓个障碍边。在光水区，台钓又比不了直上直下的传统斗钓，甚至在诱鱼聚鱼效果上，荤素搭配的商品饵还比不上纯素的9米。上次我用商品饵做测试的时候，发现水下有鱼，但是出现了不集中、不稳定、摄食欲望不强的情况。本来感觉是天气的原因，后来抱着试试的想法，又打了一些9米下去，结果出现了不一样的情况。2次测试在同一钓点、同一天气，远近深浅均一致，时间相差半小时，2组画面前期鱼情类似，但是10分钟后9米窝子出现了聚鱼效果，饵料那边仍然只是过路鱼。按道理来说，饵料中营养成分更丰富，还有充足的蛋白质，鲫鱼会更喜欢。为什么在测试中鲫鱼对9米的倾向性更高呢？我觉得可能有以下几种原因：一是饵料中没有像酒一类的和水极性互溶的物质，也就是缺乏穿透力，无法快速的向更大范围的鲫鱼发出信号。尤其是在寒冷的冬天，我们在饵料中加再多的虾粉都不如加一点酒。虾粉再好吃，少了穿透性，远处的鲫鱼也不知道这里有虾粉。二是鲫鱼的进食习性，一般单独游动的鲫鱼胆子是很小的，即使发现食物，也是转一圈最多尝一口就走，除非有更多的同类聚集起来，才会放心大胆的进食。饵料这边来一条走一条，始终聚集不到足够多的鲫鱼，而9米这边同时聚拢的鲫鱼有好几条，所以胆子更大一些。冬天的鲫鱼并不像夏天那样到处游走，所以饵料和9米的这种反差要比夏季更明显。假如我们在饵料中也加入一点酒，可能效果要比开肉夹馍和鲜虾饵要好。正所谓酒香也怕巷子深，商品饵比9米好吃是毋庸置疑的，但是耐不住9米广告打得好，分散的鲫鱼闻着味就聚集了，鲫鱼一聚集胆子就大了，胆子一大胃口就好了，道理就是这么简单。所以很多传统钓高手只要看一眼台钓钓友的鱼口，就能预判自己的战况了，基本上就是台钓有口，传统钓就会连竿，台钓上鱼，传统钓基本上就该报户了。当然，我说的只是零下天气的冬天，